早起来庆祝中昼寿王吼。
水路不通是往下吧？角楼干贝啊这公路就变成产业道路。哦，产业道路好啊。哦，亏瞎了。安诺，你跌倒了。对啊，那到处都是，那个正面会滑。斜坡啊！这边有滑，这边很斜。这个就是大华湖穴吗？
我啊喂，你要去哩哦？应该不会再来走第二次了。不会的啦。哦。